酷爱挖野菜的婆婆。哎，老大媳妇儿啊，那家里的拳头菜还有婆婆丁都可好了，你再回来拿点啊！妈呀，你可放过我们吧，那谁家能天天吃野菜呀？马兰呐，那家里还有点山野菜，你要不？妈呀，你可千万别说了，我老婆婆也天天出去挖野菜，我这脸都紫绿了。这家给他们嘚瑟的，那市场上都卖好几10块钱一斤的玩意儿，不知道好赖。妈，赶紧准备吃饭吧。姨妈呀，今儿包包子了，琳琳呐，啥馅儿的呀？包的是您最爱吃的野菜馅儿的。那个家里还有别的菜不？你知道俺们老年人就想吃点清淡的，山野菜蘸酱，还有凉拌山野菜。这咋就一双筷子啊，琳琳呐？你跟老二不吃啊？我跟老二一会儿出去吃。二哥呀，咱妈哪去了？上南山去挖野菜了呗，这都走一天了。你又回来干啥呀？可别提了，我老婆婆上山挖野菜，不小心掉沟里了，把腰还给闪了，这不是找咱妈借个护腰吗？妈，您这是咋的了？妈呀，你这咋的了？挖个野菜咋还挖哭了呢？我挖野菜的时候钥匙忘拔了，我的电动车让人骑走了。我跟你三姨走了10几里路才打着车。哎呀，你看你这老太太，你遭的罪干啥呀？再说了，你这手里拿的啥呀？啊，对，这是野菜。琳琳呢？你洗洗。